好，让我们一起来学中文吧。在今天的这堂课当中，我要教你四句最实用的中文句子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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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着我的嘴巴，我们一起说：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想跟别人打招呼的时候，你可以说你好。跟别人打招呼会让人觉得你有礼貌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下一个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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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着我的嘴巴，我们一起说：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是用来表达我们对别人的感激。如果有人帮助你，你要说谢谢，谢谢。如果有人帮助你，你要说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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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下一个，这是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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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一句话是最基本的问句，可以问别人问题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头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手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最基本的问句，可以问别人问题。这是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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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一个，我不懂。
我不懂。我不懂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不知道。谢谢。我不懂。谢谢。我不懂。Thank you. 我懂。我懂。我懂，我不懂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不知道，我不懂，我不懂，我不懂。我不懂。以上就是四句，我认为是最实用，而且也是最重要的中文句子。那我们这堂课就先到这边结束，我们下堂课见咯，拜拜。谢谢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不懂。我不懂。我不懂。你好，谢谢。这是什么？我不懂。拜拜。